当我说第三次世界大战，你脑中浮现什么画面？是诺曼底登陆的抢滩，还是珍珠港的硝烟？其实这场战争已经打响，但主战场不在欧洲的平原，而在你的手机荧幕上，在金融市场的数据流里，在社群媒体的演算法中，你会怎么想？我们正处于一场看不见的战争。这场战争的目标不是占领你的土地，而是殖民你的心智。敌人的武器不是炮弹，而是被精心设计的迷因、扭曲的叙事和能引爆你情绪的演算法。这个框架的来源不是媒体评论员，而是站在情报第一线的核心人物。一位是 Andrew Bustamante， 前美国中央情报局 CIA 的秘密情报官员，他不仅亲身参与过伊拉克与阿富汗战争，更曾是洲际弹道飞弹部队的军官，手中掌握过核武器的发射钥匙。另一位是 Annie Jacobson， 美国顶尖的国家安全记者，他的所有著作都建立在对五角大厦和 CIA 解密档案与核心人物的深度访谈之上。因此，接下来的内容是一份关于新型战争的情报简报与操作手册，它将帮助你理解当前全球冲突的真正游戏规则。要理解这场新战争，我们需要拆解它的3个核心层面：战争的新形态、新战场，以及它所带来的终极风险。第一层，战争形态的转变，从动能到资讯。第三次世界大战不是一个未来的事件，它已经在发生。它的主要特征不再是传统的动能战争，也就是飞弹、坦克和士兵的正面对抗，而是透过非动能的、更隐蔽的手段进行。这种转变的运作机制是什么？Andrew Bustamante 给出一个极其精准的比喻：过去是谁的军队最强大？现在你可以用一个伺服器农场和20个人坐在数千英里外的房间里，就能颠覆一个政府或社会。这句话完美地揭示了2种核心的新战法。第一，代理人战争 （Proxy Warfare）。这就像2位富有的拳击经理人，他们自己不下场，而是各自资助、训练并武装一位拳手，在擂台上打得你死我活。他们的目的是借由消耗对方的拳手来削弱对手经理人的实力，而自己的核心资产却毫发无伤。当我们看到乌克兰、叙利亚、也门这些地区冲突时，他们表面上是内战或区域战争，但背后往往有大国的影子。外部势力就像是燃料，不断投入，让战火持续燃烧，从而达成自身的地缘政治目标。第二，资讯武器化 （Weaponized Information）。网际网络的普及让廉价战争成为了可能。相较于制造一艘航空母舰的巨额成本，发动一场资讯战的成本极低，效益却极高。你不再需要占领物理领土，只需要占领人们的心智领土。透过制造和传播特定的叙事、假新闻、阴谋论，就能够轻易地撕裂一个社会的共识，制造内部混乱，从而瘫痪它的决策能力。面对这种新形态的战争，我们个人能采取的防御策略是什么？关键在于建立一个资讯防火墙，提升你对操纵性语言的免疫力。一个非常有效的训练方法来自芬兰的教育系统，他们让学生模拟制作恶意内容，例如亲手策划一则网络霸凌的贴文，或编造一条看似可信的假新闻。这个过程能让学习者从攻击者的视角亲身体验情感操纵，逻辑谬误是如何被设计和包装的。当你亲手制造过一次武器，你就能轻易地辨识出别人手中的同款武器。第二层，后真相社会的危机，当分裂本身成为武器。资讯战之所以如此有效，是因为它利用了我们当前社会的一个巨大脆弱性，那就是后真相社会的来临。当客观真相的垄断权消失，每个人都可以选择相信自己的真相时，整个社会就陷入了一种普遍的焦虑和不确定性。而这种脆弱性，恰恰是敌对势力最理想的攻击入口。这个机制有3个层面的运作。第一，信任瓦解。过去，我们或许会相信几家权威的媒体机构，但现在，资讯从四面八方涌来，从社群媒体抠到各种内容平台，海量的资讯稀释了传统信任的价值。这种不确定性会滋生焦虑，而焦虑的大脑为了寻求确定感，
会更容易抓住那些简单、煽情，甚至是阴谋论的解释。第二，两极化被武器化。一个稳定的社会就像一座坚固的堡垒，而堡垒最怕的是从内部被攻破。敌对国家深刻理解这一点，他们不需要拥有全世界最强大的军队，他们只需要拥有最强大的资讯军队。他们利用演算法，精准地向社会中既有的不同群体，例如左右派、不同世代推送能够激化他们矛盾的内容。他们的目的不是为了说服你相信某个观点，而是为了让你更讨厌你的同胞。当社会内部充满猜忌和对立，就会自我消耗，国力自然衰弱。第三，领导层的认知失调。这种现象甚至会发生在最高层。身居高位的领导者尤其容易陷入认知失调。当他们基于错误的信念做出决策后，承认错误的代价极高。因此，他们更倾向于加倍坚持自己的错误，甚至会将提出反对意见的专业情报评估，例如来自情报总监的报告，视为对个人的挑战，进而采取更具攻击性的行动。在这样一个分裂被武器化的环境中，我们的策略有两个：建立资讯避难所，这不是要你与世隔绝，而是有意识地管理你的资讯摄取。审慎选择你的资讯来源，主动减少接触那些只会引发你负面情绪却不提供有效资讯的内容。关掉那些除了谩骂和对立之外，没有任何营养的节目或频道。你的注意力是你最宝贵的战略资源，不要轻易交给那些只想利用它的人。重建公民联结，对抗两极分化的终极武器是共同体的感受。去了解你身处的社区是如何运作的，去和你的邻居建立真实的连结。当你和身边的人有了真实的互动和共情，那些试图在网络上挑拨你们关系的标签和言论就会失去力量。冷漠和原子化是资讯战最好的温床。第三层，和毁灭风险的升级，一场无法取胜的战争。这场新型战争最终导向了一个最令人不安的终极风险——核战争。我们与核毁灭之间的距离，可能只是一次误判，一次系统故障，甚至是一段由 AI 深度伪造的、引发错误决策的病毒式影片。核战争是一条绝对不能跨越的存续威胁红线，在这场赛局里，没有赢家。为何说风险正在急剧升高？首先，全球冲突的温度在整体上升。过去3年，全球冲突区域的数量增加了超过60%，全球军事开支达到了历史新高。这就像一个房间里的瓦斯浓度不断升高，即使没有人想点火，但意外点燃的风险也随之剧增。其次，几率性风险。目前全球有9个拥核国家，数百名士兵随时处于高度戒备状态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因为某个个体的错误、心理崩溃或误解，而导致核事件发生的几率，是一个无法被忽略的数学问题。更危险的是一种叫做核摊牌 （nuclear ticking） 的策略。这就像2辆车高速对开，看谁先转向。一个国家可能发射一枚非核的洲际弹道飞弹，仅仅是为了展示力量，并寄望于对方能收到提前通知，相信这不是核攻击。这种依赖于完美沟通的恫吓是极其危险的赌博。一旦通讯出现任何差错，结果就是相互保证毁灭。美国一位曾携带核足球的官员，将总统的核打击选项比喻为丹尼式餐厅的菜单。选项是预设好的，一旦启动，就是一连串无法回头的程序。正如军事专家的共识，核战争是打不赢的，也绝不能打。面对这种终极威胁，希望在哪里？答案不在武器，而在于沟通。外交与裁军，这听起来像是陈腔滥调，但却是唯一被证实有效的路径。雷根与戈巴契夫，这2位来自意识形态完全对立国家的领导人，正是基于核战争打不赢也绝不能打这个核心共识，才成功推动了历史性的裁军。外交，尤其是透过中立第三方的私下接触，视为紧张局势降温的唯一阀门。战争是零和游戏，但外交可以创造出多个赢家。培养全球公民视野 ，Andrew Bustamante 提出一个深刻的观点：许多美国人对外部世界的无知，
是造成两极分化的基础。当你真正去了解，甚至在另一个国家生活过，你会对世界的多样性有更深的理解，也会对自己国家的问题有更客观的看法。这种超越国界的视野是建立全球和平最根本的基石。所以，回到我们一开始的问题，这场正在发生的第3次世界大战，它的核心战场模型就是资讯战场。在这张地图上，传统的军事力量依然重要，但真正的主导权掌握在那些能控制叙事和资讯流动的人手中。理解这个框架，并不是为了让你感到焦虑，恰恰相反，是为了让你获得清醒。它将你从一个被动接收新闻的消费者，升级为一个能够洞察背后意图的战略分析师。这个思维模型彻底重塑了我看待国际新闻的方式。我不再只看事件的表面，而是会去分析这个事件的背后，谁是叙事的推动者，他的目标受众是谁，他想在这些受众心中植入什么样的情绪和信念。这就是从看热闹到看门道的转变。现在，我想邀请你来进行一次实战演练。请在留言区分享你的分析。根据今天影片中提到的资讯战与代理人战争框架，你认为当前哪一个国际热点事件最能体现这种新型战争的特征？请指出1到2个你观察到的符合这个框架的具体迹象。我非常期待在留言区看到各位的深度洞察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启发，请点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感谢你的时间，这里是核心知识，让我们一起洞察事物本质，建立你的思维体系。我们下部影片见。